中共围台军演才刚结束，国台办再发声，批评赖清德总统把中华民国台独化。对此，陆委会主委邱垂正回应，强调两岸互不隶属是事实，也是台海的现状。对于个别艺人发文支持解放军攻台，陆委会也呼吁艺人要珍惜台湾的创作自由。亲自把奖状和30,000元奖金交到获奖得主手中，陆委会主委邱垂正喊话。港决豪台呈现港澳人士在台生活点滴，应该继续举办。台湾频频释出善意，但中国方面，赖清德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不断鼓吹互不隶属的新两国论，妄图在否认两岸同属一中的前提下，谋求所谓对等交流。就在联合利剑2024B 军演落幕之际，中共国台办再发声威吓，挑明针对所谓台独势力，放话台独每挑衅一次，惩戒反制就会推进一步。对此，陆委会正面回应：两岸互不隶属是客观事实，也是台海现状。两岸的症结在于中华人民共和国或者中共当局不肯正是中华民国的客观事实存在。延续赖总统的两岸论述，同时作家严泽雅提出建议，如果艺人发文支持解放军攻台，应该有所规范，包括罚款，还可以注销户籍，进而让所谓欧阳娜娜们丧失健保资格。逼迫我们艺人来做政治表态，甚至连不表态的自由都没有。一些艺人要珍惜台湾得来不易的这个创作的自由。中共威胁步步进逼，犹如一把利剑，但台湾依然会坚守该守住的底线。记者林贤杰、黄伟才特别报道。